Hello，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番茄。那么今天呢，为大家带来一款游戏的实况，这款游戏的名字叫做什么？House Flipper 啊，房产达人，可以看到这个图标啊，家装维修的这样子一款游戏。那大家都知道，现在房价很高，这买不起啊。我们可以在这个模拟游戏里体验一把这个装修房子的快感。为什么装修房子会有快感啊？行，那么我之前呢稍微进游戏，我基本上没有体验，学会了一下前后左右移动，我就觉得我已经可以给大家做实况了。好，那我之前的进度即将遗失。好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房产达人，在这里呢，我可以自由买卖、整修、升级我的房产。但是呢，刚刚入门这栋小屋就知足了。哇，这还要啥自行车啊？就这么一块房子，在上海已经就敬你是一个富豪了。哇，还有草坪，我们可以丢弃一下垃圾啊，丢垃圾，丢垃圾，丢垃圾啊。好，丢完了啊，我们可以进房间了。我们进房间，哇，这个就我，你看我有不好的习惯，抽烟，还喜欢吃狗粮，还喜欢用板砖拍自己脑袋。不是，为什么家里会有板砖啊？这天上掉板砖吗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啥呀？这一长条的什么东西啊？验孕棒吗？看不出来。好，丢掉啊，还有垃圾丢掉啊。这就是我们的房间了，可以看到这就是我们的马桶，这就是我们的镜子。我这镜子也看不到我，我是一个隐形人。然后这是我们的睡觉的地方。好啊，可以看到啊，这就是我们家了，温馨的小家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电脑，也就是我们可以接工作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可以看到啊，这网上我们现在已拥有了一个第一个办公室，20平的一个办公室。然后看一看啊，这是其他的一些房子，就我们家现在还买不起，先努力工作吧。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收件箱里面有一个萨拉刘易斯，他跟我说啊，他的男朋友偷偷潜入他的公寓，还把他暖气片偷走了，还偷走了一些别的东西。他的意思呢是让我们去这个帮他置换一下房子里的东西啊，这简单，这不就是个暖气片吗？我轻轻松松就接受了。好的，那接下来可以看到这个是 Sarah Lewis 的家，看看我们有什么工具啊？就一个扫把，你这让我干啥呢？我就来你家给你做保姆了呗，把垃圾都收好。哇，你家也太脏了，你男朋友、你前男友到底是多恨你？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上面，这就是我们的电脑，然后可以搜这个暖气片，44块钱，就是说我现在还得倒贴钱来帮你买东西，我还得倒贴钱，他们这个到时候会帮我报销的吧？我开发票会不会帮我报销啊？你家还有哪有垃圾不？好，东西差不多弄完了，那帮你清理一下吧。啊，我很享受这种清洁的快感。哇，你这都是什么东西啊？有人在你家吐过了吧？这有啥东西我可以顺走的吧？不对，这不是小偷模拟器。好，移除垃圾，安装设备。不是，我设备我已经帮他安装好了呀。哦，我要自己组装啊。我这个游戏这么神的吗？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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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安装好了。哎，收取了700多美元啊，就这种简单淳朴的快乐。我们再去看一看家里还有什么啊。这边有一个人，卡罗兰史密斯，他们要清理车库，然后要扔掉所有的旧轮胎，还要清洁窗户。还有这个人要干嘛呀？我必须付钱时我会付钱，要不你一分钱得不到。冬天快来了，冬天太冷，但我房子没有暖气片，装一个。哇，这命令的口吻，我就喜欢这样粗暴的啊。我们就去帮他装东西来了。是吧？你家就安装暖气片是吧？这太简单了。不瞒你说呀，我一直被称作内蒙暖气王。好啊，帮你买暖气片，买了，组装。这游戏组装系统太弱智，你好歹让我也转一转好吧？你就让我点一下鼠标左键，完全体会不到那种就组装暖气片的快感。你家要组装几个暖气啊？他家要组装4个暖气，行吧？你要组装4个暖气，一个暖气片40美元，180美元左右的话呢，你这个怎么说也得给我1800美元。这个按劳分配嘛，然后我还帮你这个花钱买暖气片了，你怎么说也得给我报销一下。好了，又帮他装好一个暖气。还有哪儿要装暖气吗？啊，这儿。你这是干啥的地方？帮他安装一个马桶啊。行，你这家你马桶都没有，你我就告诉你，没有马桶的家不算是一个家。马桶还有马桶一、马桶二、马桶三，那我施舍你一个好点马桶吧。来看马桶能装哪儿啊？这洗手池啊，啊有马桶。哎呀，你看我这脑子，你看我这脑子，洗手池嘛，买一个，哎，插进去，啊，装一下，哇，这个洗手池难装，啊，让我体验到了这种装家具的快乐，啊，玩完这个游戏，我觉得我对这个家装服务已经完全了若指掌了，现在就差一个家了，好嘞，还有哪要装的？我这要装的东西也太多了吧，我这装水槽还是难呢，还是难，哎，再把你装上去，完事了。哎，好啦好啦啊，好啦，你看你还要装个啥呀？电热毛巾架，哎，电热毛巾架啊，看上去就很好装的样子。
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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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好了，完成了，看看啊，最后给了我800块钱啊，还是得全部完成，最好还是全部完成，完事了。这能不能让我使用一下别的工具？我这现在天天帮人清洗的东西太无聊了，我想要一点刺激一点的任务。哎，这个人快生孩子了，好啊，把这个房子设立一个婴儿房。啊，我们生的孩子是女孩，所以说呢要将其涂成粉色。哎，这太简单了。他这家，你这家也太乱了啊。这家，哇，你们是有多乱，你们这种生活态度的人，你们生女儿，哇，你们女儿以后就生活在这么一个猪窝里。怎么会有这种父母，您不配。算了，怎么管人家女儿是人家的事情，我们只负责这个帮他房子弄好。先帮你捡捡垃圾，你看你家这垃圾。哦，这个房间估计就是他们的婴儿房。哎，这是干啥的？这是干啥的呀？这可以出售。我不该这么做。不是，你为什么不该这么做？我不会像那样赚钱，就我不是那种人。那你这个工具要来干嘛？算了算了，那我们这次做一个体面人，我们就好好的清理家，我们做一个正人君子，帮你扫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我是快乐的小小扫地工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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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这哪儿还有污渍？这我这么干净，哪儿还有污渍？还哪儿有？我的天哪！我还得把你床给拿开来，还得冲到这种地方来帮你清洁污渍。我的天，这游戏太真实了。这个房间95%，你倒是说说还哪儿有？这儿有吗？没有啊。不管了，不是你这哪儿这么多脏东西啊？你看这是大理石，这不是脏东西。哦，这确实有。哦，对哦，他们还有窗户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小张大意了 ，sorry 啊，是我大意啦。好了，窗户啊，这还有两面。哎，这家是个硬骨头，我已经想赶不及想去刷墙了，我求求你了，不要这样，不要再让我做这种无聊的工作，让我们激动人心的为小孩刷墙好不好？啊，好了，我也不知道咋回事就好了啊。要干嘛？要放个婴儿床，帮你买个婴儿床，行吧？婴儿床，哇，好贵呀！买了，还要帮你买个啥呀？还要帮你买个书柜，你事儿怎么这么多呢？啊，再帮你把这放这儿，好，就放这儿了。然后放这个尿布橱柜，就这样了。哇，太完美了。然后什么2X 软垫？哦哦哦，不是2X 软垫，是2×1软垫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软垫。这个买俩啊，就放这儿了。房间已装饰，然后还要刷漆，刷漆。我应该在油漆桶上沾点漆。等会儿我油漆桶呢 ？Where is my 油漆桶 ？Please， 不对，我是不是要买个油漆桶啊？没有。哎呀，我油漆桶呢？不是，我不是没带油漆桶吧？系统啊，百度一下。哼，我终于知道了这个游戏该怎么玩了。我要刷它，它说要这个在油漆滚筒上粘漆，然后呢，这个根本不是叫油漆，叫做墙漆，你敢信吗？在这里啊，就是直接买的。好了，哎，终于可以刷油漆了，我的天哪！啦啦啦啦啦啦，我是快乐的粉刷匠，再买一盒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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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是，为什么还是0%啊？不是，这都已经刷好了，咋还？这还有啥问题？墙漆对吧？浅粉色，这两桶都给你刷墙上了。请问还有什么问题？我海绵宝宝都没有这么粉，我这去你大爷的！怎么还0%？啊，我生气了啊啊啊！不管了，就这么得了啊！4000块钱，还费我那么长时间刷墙，现在我有35000了。协商技能可以使用了，啥叫协商技能？啊，就全部已经用了。哦，终于可以打墙了。
啊，就是要涂成天蓝色啊，让我们把它墙打了。啊，我都没有仔细看刚才是什么任务。首先要打哪面墙？就全部打掉是吧？我知道了，就全部打掉嘛。可以啊，我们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很多了。我来给你一个一体式通透空间，好不好？什么叫做一体式通透式空间呢？就你看我，看我砸啊，看我砸。啊，朋友们看一下，什么叫一体化空间？哇，太炫酷了！啊，终于完成了一体化空间，然后呢，咱们就走了啊，咱们就走了，这个就江湖有缘再会。啊，不对，他让我们去干嘛呀？帮他涂一下漆就可以了是吧？帮他刷哪个房间啊？柔蓝色啊，这个房间客厅，哪个是客厅？你这被我打的我都不知道哪是客厅了啊。那我估计这就是客厅，来帮你刷下墙，刷颜色柔蓝色，这哪是柔，哪有柔蓝色？大哥。哦哦，后面还有粉红色啊！之前是，哎不对，浅粉色，浅粉色，我之前那个粉色是不是刷错了呀？大哥，你这个这也是浅粉色，你这个汉化，哇，坑死我了！这也是浅粉色，这个是柔蓝色，哇，我之前那个两个浅粉色，你就说吧，哪个要柔蓝色？不是这儿。你看他这个也没有百分之，也百分比没有上升，说明不是这个房间。他客厅是哪个房间呢？那肯定不是这个房间嘛，说不定是这儿呢，是不是这儿？哎，是这儿哎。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啊，我觉得已经非常完美了。啊，回家了。哇，我终于知道了，之前那个，哇，这个游戏的翻译真的，我惊了。哇，这个翻译真的不把我当人。啊，不过最后这个一体式空间呢，感觉这个最后安装的还是不错的啊。那我们这个游戏最后看看自己有了这些钱以后呢，我们自己家还是这么破是吧？我们看看能不能给自己家买一点家具啊啥的。啊，对，我有钱了，稍微可以买好一点的房子了。我们可以买一个露营小房，被抛弃的房屋，烧毁的房子。怎么我们能买的房子都这么菜的啦？啊，我们买一个露营小房。啊，我们去看一下啊，这个房子不错啊，就是我也没钱了。来收拾一下这个房子，这个房子感觉明显，你看，明显就比之前的房，我该说啥呢？这也没大多少呀。啊啊，这个卫生间，你看这个一下子差距就出来了，哇，一下子就很尊贵，就很，这啥呀？这是，哦，你内部至少干净点吧，你啊。不过我也可以清理，但是谁会清理自己的房子呢？我才不清理自己的房子。待会儿我回去看看啊，我原先那个房子，老房子能不能，我老房子能不能卖掉啊？我老房子。等会儿我拿出我的工具，你看这房子，那这房子我也不用了，你看这门就卖了吧，这没什么意思啊，这没什么用，门也不要了，马桶也不要了，浴室也不要了，相框也不要了啊，灯呢也不要了啊，咱们赶紧攒钱对吧，啊，床也不要了，柜子也不要了，反正我们有新的地方了，问题不大，就是咱们这个电脑卖不掉啊，电脑卖不掉啊，可以，这个家不错。好的，这个真的是家徒四壁了，真的是家徒四壁。那能不能让他再四壁一点呢？啊，答案是可以的。啊，可以再让他家徒四壁一点。啊，我就是梦想改造师，我要改变的是自己的梦想。我老家，我感觉原先这个地方呢，房屋不够的宽敞啊，住在这里感觉非常的郁闷。所以说，我现在决定给自己一个一体式的空间。我好像建筑，我就只会这一个词，一体化空间，很真实的一体化空间。看到没有，一下子宽敞了很多。所以说呢。不要嫌弃自己的房子小，只要有心，你看进来的这个感觉就完全不一样。哇，这个空间感，哦，哇塞，哇，舒适，是吧？就很有未来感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！我是老番茄，我们下期节目，拜拜。